你知道什么是健康宝吗？别说这个词儿啊，一般人我跟你讲还真不太清楚。嗯，我是略知一二啊。健康宝呢，一般是指北京健康宝，是北京市呢大数据中心依托北京市防疫相关数据和国家政务服务平台，针对新冠肺炎疫情防控需要推出的小程序。但是最近呢，有人却打起了这个小程序的主意了。嗯，咱们来捋一捋哈，要不然可能有的朋友就不太明白。对，首先我们得从这个健康宝查询方式说起。在微信当中搜索北京健康宝小程序，将本人的信息注册之后，点击健康服务预约查询，随后呢点击底部链接打开核酸检测服务，最后点击他人核酸检测结果待查，就可以达到输入界面了。关键就在这个他人核酸检测结果待查环节，在这个页面中呢，输入明星的姓名与身份证号，无需再次人脸识别，即可获得他人在录入个人信息时进行人脸识别的照片。就这个空子被人给盯上了，也就是所谓的代拍们，他们把这个当做了生意，就贩卖明星健康宝照片。你说这个漏洞也能被别人利用，这真是能够钻空子的了啊！对啊，而且不只是明星的这些信息可以搜得出来，普通人的信息你一搜索也是可以直接搜索得到的。哎，这些都不重要，关键是所谓的代拍是咋运作、咋赚钱的？你说，通过这个健康宝代拍呢，是可以查询到明星的行程信息，粉丝就可以得知明星的航班信息，得知之后呢，就购买相近时间段的机票，过安检的时候陪着明星一起去候机，把明星送上飞机之后呢，然后再出来退票，这样的话就损失少量的退票费。这代拍行业竟形成了完整的产业链了。对，有一位代拍就说了，这些明星照片的买家大部分都是站姐哈，小部分是单纯的粉丝。站姐就是指管理发布艺人议程和这个照片的社交媒体账号的人，而购买照片发布在上面，为的是活跃自己的个人账号，并以此获利。在代拍群当中呢，一元可购买超过1000位明星的身份证号码、护照信息。代拍表示了，说这里面的信息呢是2018年和去年比较火的明星，今年最新的还没有出纳，用购买的这些信息呢，在健康宝上进行查询，就可以获得明星健康宝照片等信息。你感觉这个是不是就跟那个电话销售一个套路？哎，对，本质上都是泄露他人信息，然后用以牟利，只不过受害者是明星。依据呢我国民法通则第100条的规定，公民享有肖像权，未经本人同意是不得以盈利为目的的使用公民的肖像，相关权利人呢可以要求对方停止侵权并赔偿损失。对这事儿呢，目前有了一个最新的进展，就是北京健康宝他人代查核酸检测结果的功能跟之前只需要姓名和身份证号就可以查询的状况不太一样了。那目前查询是必须使用人脸识别认证的，采集完这个被查询人的照片之后才能够使用这个功能。这是改进和补救，可惜呢，已有数百当红明星的信息遭到泄露了。